在老挝的自然保护区进行了一项研究，发现云豹粪便里生物量贡献最大的是野猪，然后是猪獾，第三是小型鼠类，第四是猎羚。这是一个非常出奇的发现，因为独居食肉动物大多会选择比自己小的猎物，然而这就有2个动物的体重可以达到云豹的4倍甚至更多。体型更小的猴子和麂子虽然当地常见，却没有在云豹的粪便里出现过。麂子是豹偏好的猎物，豹是云豹的3倍大，它都不觉得吃麂子丢人，云豹却专打逆风局。我们至少有一些零星的证据表明云豹可能攻击比自己大的动物。婆罗洲红毛猩猩生存基金会放归野外的2只红毛猩猩被云豹的亲戚驯他云豹咬成了重伤，红毛猩猩的体重是云豹的2倍以上。不过我们也不能确定云豹是不是那个扳倒擎天柱的燕青， DNA 分析无法判断动物的年龄大小，所以云豹也可能是吃了野猪的幼崽或者老弱病残。另外，云豹粪实在太少了，只找到14坨屎用来分析，所以研究的结果代表性也很有限。猎物里还有很小的老鼠，可能说明云豹在猎物选择上具有一定的灵活性。如果附近有大的猫，比如老虎，它可以选择吃小的东西；如果有小的猫如豹猫，它也可以吃大的东西，从而分开赛道来减少竞争。但目前这一切还都停留在猜测上。